你个鬼！小鬼，这么大牛蛙你不要了？什么牛蛙？这是癞蛤蟆！你再仔细看看，我再看十把面，还是癞蛤蟆。你望望它那个嘴，比我嘴都大呀！它这个肉很嫩，很好吃的。它嘴那么大，吃完嘴更大，我才不吃呢。你不吃它嘴巴不就行了？你有毛病吧？看着浑身嘴巴的，我就难受。我就吃麻辣，我也不吃这玩意。不用，谁有意思？又是这玩意，拿给你。小怪，你多待几次，一会我们用鱼给你换。乖。哥，他妈的是黑汉堡啊！爷爸，这么多牛啊，够你吃了吧？够了，够了，给我放回来吧。你钓的鱼呢？他钓鱼什么水平，你还不知道吗？你会上家来吃饭？走。非常撩水香果，那个雏鸟，高度白酒，最好吃。又有手，就算分不清欢笑悲忧，仍愿花。食盐，白胡椒粉，来上一点红薯淀粉，打拌一下。啥时候能做好？我都饿了。我这又买了零食，你也吃点。起锅烧油，洋葱下拌，拌一下。好花放在盘子下面垫底，加入生姜、干辣椒、花椒、泡椒、蒜酱，熬出油香味。一勺豆瓣酱，一块佛火底料，加入开水、食盐、白糖、松茸馅调味，来上一点生抽，加入牛蛙。在我心中起火烧。杰子，今天做什么好吃的？炖的肥肠，快来尝尝。肥肠还行，只要不是癞蛤蟆就行。小怪，你为什么不吃牛蛙？牛蛙嘴那么大，我吃完嘴部的面更大。小怪真聪明。这是啥？田鸡啊，炖大肠还放鸡肉。嗯，这个好吃，这个嫩啊。吃完你笑什么嘞？没啥没啥，好吃你就多吃点。哎，姨妹。哎，小怪。你干嘛去了？论天都搁姐夫家吃饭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我这不刚从腾州旅游回来，给他带点土特产，让他尝尝。哎呀，都是邻居，就客气什么的。你看我买的鸭子，回家尝尝去。那多不好意思了，我一上他家吃饭，他脸烂那么烫，跟过年啊。没事，他脸是天生的，本来就那么长，不用在意。鸭子买回来了。怎么买的鸭子这么慢？哎呀，遇见小怪了，小怪来了。他怎么又来了？这马上到饭点了，都没空手来，人家拿东西了。哟，怎么客气什么的，赶紧带小怪喝茶去，我给他做鸭子吃。别干坐着了，洗点水果给小怪吃。早就准备好了，来吃水果。来，小怪吃水果。嗯，来水果，刚甜。那鱼都多吃点。姜蒜，
88克花椒，蚝椒，豆瓣酱，炒出香味儿。啤酒，啤酒不够，泉水来凑。食盐、白糖、胡椒面。来点紫姜，青红辣椒，松茸馅，大葱，出锅啊！别啃西瓜了，快来吃饭了。今天菜那么丰盛啊！快点尝尝。小贵随便点，随便点。对，这个太色味了。小贵，以后来有人可别拿什么东西，那不外道了吗？那也没什么，那都不值钱。以后可不行这样哈。就是的。那都不好意思了。你以后要这样，可别来这吃饭了哈。小子，我说好了，钱不找了，我得回了。那你晚点走，我不送你了。小子，快看看这是什么，我感觉不便宜。包的这么好，肯定是个好东西。这什么稀罕物啊？不就是犯的鸡蛋吗？今天亏大了。姐夫，你在干什么嘛？你眼睛看不到吗？我这旁边呢。你别干了，上次你做的竹竿我没吃到，今天我又买了一块。怎么不买点肉，光买竹竿来了？肉多贵了，竹竿便宜，才30块钱一斤呢。你呀，天天就知道贪那些小便宜。今天这竹竿你想怎么吃了？上次做的土肥竹竿挺好吃的，我也想吃。今天给你做个比那还好吃的芒子竹竿。什么是芒子竹竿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芒子竹竿切厚一点的片儿。食盐、白胡椒粉、葱姜、啤酒。抓出血水，抓拌5-6分钟。哎，拜拜了，把点蒜苗去。世间事，浑作滔滔一片情。来点清水，冲洗干净。控干水分，食盐、胡椒粉调味。分不清欢笑悲忧，成歌。来点食用油，三成油温下入竹竿，定型之后轻轻划散。问君知否？似大光一发不收。50克，称出来。88克花椒，姜蒜，泡椒，那年发酵黑豆瓣。竹竿、芹菜、大葱、小米辣、食盐、白糖、松茸馅，再来一点醋，出锅。在我心中起火灶。脆嫩香辣，竹竿这样做太好吃了。这么好吃的竹竿，我厚着脸皮问家人们要个小红心，不过分吧？